事情，然后做一个对应的那种相互的地震。所以这个是大概稍微简单的谈一下。所以下来我们很快速的稍微谈一下，因为华人新村，不知道您是新村长大的吗？不是，不是，对，爸爸是新村长大的。哪一个新村？后浪新村，在哪里？霹雳，太平。OK， 霹雳大概是新村最多的一个州属，但是我们有一个图啊。换言之，一个简化的概念，也就是说。你看到那个新村的遍布最多，那就是意味着共产党的势力最强，因为要切断，所以才要集中啊。这是简单的一种因果关系在里面。所以简单来说，马来亚华人新村基本上它的一个背景，刚刚我们提到第一个就是冷战的开启，因为意识形态的这种对立。那当时马来亚就有所谓马共的用。西方殖民观点就是所谓的叛乱，基本上他们就是要剿共，就是西方或者是殖民的这个观点。那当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马来亚就很快的在1948年就是宣布进入一个紧急状态，所以受影响的人就是有500,000，就是当时。那以当时马来亚在战后的时候，其实人口加上新加坡，当时新马是一起的，在英国统治底下。其实大概就是200,000左右的一个人口，所以其实它是相当大的一批人，就是受到因为像冷战，因为这个紧急状态的这个影响，所以被迫就是搬迁到一个新村里头。所以你看到这500,000里面，根据统计数字，大概85%是所谓的华人，所以这里面有一个所谓的连接，历史连接的问题，意思是说，在西方或者在英国人的眼中。会支持马来亚共产党其实是华人，所以这个两者一连接的时候就很麻烦了，很多东西他就可以简化，在他的论述里面他就觉得马来亚共产党基本上是以华人为主的一个所谓的支持的一个政党，而这个所谓马共的这个叛乱或者是要夺权，基本上他的支持者又来自于这个所谓的华人新村里面的一些人，所以你看到受影响的还是以华人为主。那我们要问的另外一个问题是说，85%的华人，那其他的是什么？就是回到马来亚做一个移民社会里面，就是马来人跟印度人。所以新村这样的一个课题，它不只是华人受到影响，其实有10%-15%就是有印度人跟马来人也受到波及，也被就是迁到不同的村子里面。那非华人的村子跟华人的这个新村最大的一个差别简单来说其实就是。有没有那个篱笆把它围起来？意思是说，英国殖民政府比较放心非华人，马来乡村人口集中管理的时候是没有围村子的，但是他其他的管控是在。但是在华人新村里面呢，他一定会有一个铁篱笆把你围起来，而且很多时候不只是一层的铁篱笆，他还要放第二层或者是第三层。原因很简单，越是所谓的危险的地方，他就有越多的这些管控。所以你围了一层篱笆，里面的人还是可以把食物在半夜的时候丢到外面去，所以他们为了防止这种情况，而且发生过，所以他就是在篱笆的第一层之后加多一层，甚至第三层，就确保你不能够直接把食物丢到外面，然后外面的人就是可以在约好的时间就得到这些物质的这个援助，所以那里面有很多的管控的这个部分。那西方的或英国人的档案里面，在1948年宣布紧急状态开始回新村的时候，这个统计数字其实一直在变，从400-600一个村子。那到了紧急状态结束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大概目前还有450个村子保留下来。所以在今天马来西亚的这个官方里面，就是常常就会说450个华人新村，就是从这里面来看的。那他们围了这个村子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其实就是切断对这个所谓共产党的这个援助。那你如果你仔细去看这个新村的这个空间其实很有意思的，即使在就是60-70年后，也就是宣布紧急状态结束以后，你去到很多的这个马来半岛里面，经过这个华人新村的话，你就会看到隐隐约约你会觉得，哎，这个就是华人新村。因为它有很特别的这种地理标志在里面，通常你经过这个马路旁边的时候，你看到一个就是它的这个有一个牌楼，
哦，这个牌楼就会说它是什么星村啊。然后再来就是你会看到很多这个所谓的传统华人的店屋，哦，在那里面。然后你会看到星村里面有这种唐号，哦，就是我们常说银川就是姓陈的，然后告诉你的祖籍的来源。然后还有就是会有一个小学，然后有一个寺庙，哦，还有就是不同的行业在里面。所以这是华人新村里面你看得到的，即使经过六七十年后，因为这个紧急状态，但是在今天的日常里面，哦，它整个这个地理空间的这格局还是在里面。所以待会我们一张图里面可以让大家很清楚地意识到，哦，这个西方殖民者为了进行这个所谓有形跟无形的管控，基本上可以看到这个 很有意思的一个设计。所以到目前为止，其实从最早的50万到今天，它已经超过百万的这个华人新村的人口。那它大概是25%的华人。所以在今天的马来西亚政治版图里面，华人新村就变成很重要选票的这个来源。所以这是另外一个课题，也很值得再去开展。那在待会谈到的，其实基本上是在马来半岛。当代就是战后的这段历史里面，你看到的紧急状态跟华人新村是我们讨论的重点。所以刚刚我们看到说华人新村的这个分布，哦，刚刚不能叫同学好了，您提到了这个霹雳，哦，您看到在480个，也就是战后你看得到的这个分布里头，霹雳州是129，也是排行榜第一，哦。接着下来你看到的就是柔佛州，哦，靠近新加坡了，然后再来就是腾腾。这几个地方其实都有一个特色，你如果看马来半岛，它其实是中央山脉，中央山脉切下来的时候，它是跟它历史的发展一定脱离不了它的客观的条件，你作为马共，进行这个武装斗争，你打的是游击战，游击战要躲到哪里去，一定是森林，森林它就沿着这个所谓的中央山脉这些这样的一个地理空间分布。然后到了不同的州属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夜市偏远的地方，夜市有山区务农的地方，就是马共活跃，夜市比较活跃的地方。所以你它间接的是说明这个新村的这个圈村跟这个选择，基本上配合了它的地理空间的这里面分布。然后华人新村基本上有三种不同的类型，你看一种就是所谓的 A， 另外是 B、C。A 就是基本上因为军事战役的这个需求，华人被集中到一个全新的这个村子，那这种是比较辛苦的。原因是，通常在选村子的时候，它的时间很仓促很短，所以意思是说，哦，这里有这个马共的这个动乱，所以基本上要把它集中放到一个全新的这个村子里面，然后就迅速的围起来，那就变成一个新村了。那第二跟第三种的话，基本上它就比较有一些资源，因为第二种它基本上就是原来就有一个村子或者是一个聚落，那它就是把人集中在那里面，扩大它原来的这个空间，然后把它围上一层篱笆。那第三种的话就是在一个所谓老的这种城镇，所以它相对资源就比较多一些，所以在不管是找工作啊，或者是他们的这种物资上面的提供啊，这三种类型其实是做华人新村里面必须要进一步的去把它细分出来。那你可以看得到，这个就是刚刚那个图表里面，霹雳州，就在马来半岛的北部这个地方，就是最多的这一个所谓的华人新村的一个地方。那柔佛就在最下面。所以这个图呢是一个学者在50-60年代的时候做的。那当然今天马来西亚的官方里面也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图，他们是配合现在的这种GPS， 然后基本上它比较定位的更清楚。所以你看到的是华人新村的这个分布，这是2005年的时候，马来西亚政府为了有系统的去了解华人新村到底遇到些什么问题，未来要怎么样去做调整的时候，所做了一个叫做新村大蓝图，很有意思，你可以去分析一下现在的马来西亚政府怎么样去看待这个历史留下来的问题。简单来说，其实它的目标就是应该继续朝现代化，所以要把它变成一个现代的一种花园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它还是脱离不了从那个英国论述以来就是新村基本上就是提供一个安全，提供你一个现代化生活方式，提供你一种你
去生存。换言之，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你就不用去支持共产主义了，因为共产主义不能给你这些东西。那我作为英国殖民政府，是可以给你这些先进的设备，然后良好的这种生活跟安全的这个空间，所以是蛮有意思的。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新春基本上在现实里面可能有哪一些样貌。这是一个就叫金马伦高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到金马伦，是很著名的一个度假胜地。那以前的我们说鬼佬西方人，他们很会选地方，选的都是他们都是很舒适的，然后在殖民事业很辛苦的时候要常常去度个假，回不了欧洲就来这个金马伦。所以你看到金马伦它基本上四处都是山，所以你回到60年前，你想想看，它就是一个不容易进入的地方。那你在这边从事这个油气工作的话，你要所谓的剿共，我们放引号，这是英国的这个角度，那你要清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而原来的这个金马伦上面就有很多的华人村，就是华人的这个聚落，他们原来在这边务农。所以当这个紧急状态一宣布的时候，他就把更多人从周遭里面零散不同的地方就把它管控在这里头，所以他的人口是可以从200人到3000人，就看他当时的这个需要。所以这个是金马伦其中一个村子，我没记错应该是 Badang Valley， 也是一个非常黑的一个村子。这个黑跟白或者是红是看你站在哪一个立场。对英国人来讲，这个就是所谓的黑，是 black， 这是很危险的。但是对共产党来讲，这个地方就叫红区啊，基本上就是有坚实的这个民众基础，所以他认为这是人民的力量所在。那待会我们也其实会谈到英国人的意识形态还没妥协分这个。那这是另外一张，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比较是鸟瞰空照图。你看到新村的这个格局里面，它其实是非常整齐的，原因就是它是一个全新的一个聚落，所以你看到中间就是操场，然后在大马路旁边，然后村子一围起来，它就很容易管控。所以你看到这个就是挂木上，也就是在吉兰丹州的一个华人聚落，所以这个聚落是客家人为主，100多年他们就一直在那里。那在马来亚共产党斗争里面，这是唯一有所谓解放过的地方，就是说在战后的时候，马来亚共产党曾经占领一个城镇，就是花王镇，但是维持5天。所以很快的，英国人就调了这个军队来了，那他们也知道打不过了，所以又撤哪里呢？撤到这个山区里面，所以又继续从事这个所谓的游击队。所以在马共的这个历史里面，曾经解放，这是他们的解放区啊。所以回到中国的这个脉络里面，就是乡村包围城市哦。其实他们曾经落实过这个概念的，只是5天。然后你口述里面很有趣的，当时他们要攻这个花王镇的警察局的时候，他们用了一个策略，就是如果我们成功拿下这个地方，你做村长，你做警察局局长，你做什么部的部长啊？所以这些人才愿意去拼的。所以，蛮有意思的一个地方。是哪年拍的那个照片？是黑白的。这个大概是60到70年代黑白的。对。这是军方的吗？英国军方？没有，这个时候其实已经开放了，档案馆里面有。但是它很多应该是英国的那个空军部队拍的，就是对，再去拍的那么好。对。对啊。而且花王镇是进入吉兰丹唯一的一个就是少数里面有火车。所以很简单的，就是在殖民的这个关系里面，他就是需要把物资运出去，所以他就会开一个火车站，所以当然也另外可以在就是人力的这个调动的时候，他很快的可以来到这里面，然后把这里的天然资源运出去，再从港口运出去。所以我们刚刚说新村里面呢，一个很重要的经过的时候看到这种牌楼，它可以是很简陋，就像是新甲板新村然后你看很简单的牌楼，那也可以是很辉煌的一个牌楼，但我们看到那这是简单的不同村子经过的时候告诉你这是来了一个新村的就是万般的瞭望。然后当它比较有经费拨下来的时候，你就会盖一个比较好的就是和风，这也重新盖过的吗？这是重新盖过的。对，就是2005年你看到大概2000年的时候
就回到马来西亚很有趣的政治的发展，当时就是华人选票它就开始变成一些少数关键，所以政府就开始拨很多资源下来。对我来讲当然其实比较遗憾的就是钱都花在这盖牌楼，然后盖一个大的大礼堂，那软体的话基本上还有待加强，所以这是可以看得到的。那新村里面你看得到60年后还是保有这种很简陋的房子，所以你可以想象60年前他们进去的时候那些村民基本上就是这样，用你能够找到的这些木材或者是芯片或者是我们当地叫沙梨的板片，你就这样子把它钉起来。那个时候基本上政府跟你说的也就是这是一个权宜之计，很有可能你很多年后就是和平的你就可以出去，所以对他们来讲很大部分他们都不愿意花很多的资源在他们自己的位置，所以短时间里面他们觉得就暂时可能这个等到经济上来宣布结束的时候。那你可以看得到在他的旁边那个就是豪宅了，那个就是70年代80年代很多地方的这个产业已经没有了，比如说开采锡矿了，他已经没有锡矿开采，那些人呢基本上就开始到海外去，我们叫跳飞机，就是到海外去想办法谋生存求发展。那特别是在马来西亚经济发展里面70年代80年代他们就是去日本，然后有些也来台湾，然后再或者去美国，所以这些跳飞机就是所谓移工的概念其实在很早就有了。那这些人呢通常经过一二十年奋斗之后，他们储蓄的一些钱基本上就可以回到老家自己干，所以就会变成相对应很不一样的那种建筑的特色在里头。一般如果他有人继续住在，你怎么知道那个房子有没有被遗弃，你就看看那个拜天宫那个是不是还在那个基本上每一个屋子都要一个神明，所以基本上还在，或者他前面有一个拜天宫的一个神坛之类的。所以你看到这里头他们还是一样用很就是简陋的这个素材然后去定了，基本上他们还是住在这里面。然后这个就是刚刚我们提到有一排电屋，所以在很多的这个老镇里头它电屋还是木材的，那它的建筑还是很漂亮，你去到那里面你有一种进入另外一个时空的感觉，就好像回到60年代70年代，对于这些一排一排的电屋来讲，它的危险的地方是什么？失火就怕火灾，只要一火灾，原来这个地方艾珍妮在丁家奴有四排的这个电屋就是在我进去做田野的时候他说十年前就烧掉一排了他一着火的话一定是整排，肯定来不及的你打电话叫那个消防车来，可能那个房子烧得差不多了，所以到目前为止也还没有一个真正可以去解决它这个木质的这个部分。那一些老镇里面像这个是非常漂亮的一个建筑那这个是在巴班就是叫霹雳州里头，你看到同样的新村，但是它的这个建材基本上是石砖的为主，然后反映出来的是当时他们的那个经济的这个条件。那这个是原来是开采锡矿的，所以巴班是百多年前它是开采锡矿的一个老镇，所以是华人为主的。那听说孙中山革命的时候也去过这里，为什么他要去这里？只要是开采锡矿是有钱人，有钱人就是他要去筹款的这个。那你如果去到这个地方你也是有一种进入另外一个时空的感觉，所以我一直认为巴班这个地方应该要有人去拍纪录片所以张震有认识的人要去做这个团队的话其实巴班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你看它的建筑当然同一个建筑的特色是保留那个二十世纪初，然后你可以想象这些石材基本上都是从海外运进来的，所以是非常不一样的一个新村的这个面貌，它也是新村来的。那刚刚我们说的豪宅这个你可以看到它的资本的雄厚，从海外赚了很多钱基本上在它的这个原有的这个房屋就把它盖起来所以这在新加坡是不可思议的不止对啊，他们叫做 landed property， 就是有地面的这些建那个房子，不像住在这个 HDB 是鸟笼。好，另外一个新村里面有看到的就是这个小学
所以你看到，因为一群人在里头，他的这个宗教，他的这个学校，就变成他们必须卷接的这个，就是需求。所以你看到，他就直接命名为新春小学。所以单单从这个学校的命名也很有意思。那很多的新春在搬进去的时候，他们还是用为传统的，比如旗帜啊，就跟传统的这个文化里面，或者是跟汉有关的这些传统的中华文化。但是也发现有很多的村子里面，在它命名的时候，如果是全新的，很多时候他们是叫新村小学，或者是那个地方的小学。所以从一个认同的角度来讲的话，你看到其实英国殖民政府也是有意识的，让他们就是说本身的认同尽量跟在地来做一个结合。所以这是其中一个例子，你看到。那另外一个，你看到这个华明学校，它的建筑就反映了它基本上就是融合了马来比较高。有就高脚的这种现象，就是说，这是在吉大，你可以知道它是马来为主的一个地方。那这是另外一个就是在Johor，所以这是非常典型的60-70年代，你看到这个建筑的这个设计。那在一些百年老镇里面，刚刚我们说那个Baban，它就用电路来作为他们学校的这个教学的空间，所以从它的窗花，然后从它的门。所以这些经过百年，它的那个整个建筑的那个美感，其实还是留在那里头。那寺庙的话，待会我其中一个个案，其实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那个从花旺森上去的，就是乌赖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很漂亮的这个寺庙，叫水月宫。就你看它背后就是一个山所以它是一个山区来的一个村子。那这个刚刚我们提到白天后宫。或者是就是天宫的这个新村寺庙，跟宗教有关的，所以对宗教有兴趣的话，其实新村里面也有很多有意思的这个部分，门口啊，我们在那里头，所以这个是在金马的高高原。那在一些地方里面角落，你偶尔也会看到就是融合当地，就是有那个大豆宫就基本上是华人跟当地的这种马来习俗里面。那很有意思的，你会看到纳豆宫的神位然后唐幡所以是跟移民史放在一起的。所以这些人虽然是从唐朝以来就出外面的嘛，但因为他去到梵地他是管这些地方的所以你看到他就是神明可以放在一起，是一种就是中国文化跟其他在地化的这种融合的一些形式。那也有其实穿着那种沙龙的这个神明在里面。那除了传统的中国的这些寺庙之外，另外其实就是西方的这个影响，就是基督教。所以如果你对基督教有兴趣，其实新村里头也有一个角度可以去谈。也就是说，对不起，我一直在鼓励你们大家去做这个事情，因为英国殖民他在圈村之后，他怎么样去照顾我们说那个圈村以后的一些福利的问题他就要透过这个宗教的这个。所以基督教在整个华人新村里面是协助政府去安抚当时从这些不同地方来的人，然后在这个工作上，在心灵上面提供一个他们可以寄托的一个地方。所以你看到有非常多的不同的这个基督教在这个新村里头，所以你看他们建筑也有从很简陋的到这种后来改建。比较好的这个建筑，这个样貌。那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个唐号所以你在新村里面开车进去走的时候，你会看到这种传统文化的这个标志基本上从这一个所谓的象征文化，你再看到唐号基本上还是保留下来。那另外就是不同的行业，就看你当时被围的时候是一个农业为主的，还是一个矿业，还是经济发展的。所以反映在他们新村里头的这个面貌，所以在战前战后，马来亚半岛上面其实非常多的这个橡胶，所以马来亚的经济发展里面最重要的其实从早期的这个香料，到后来的这个锡矿，然后再来就是所谓橡胶，橡胶就是产生非常多的这个富商就因为这个橡胶的。那另外这个是花生厂所以有些地方也产花生所以你看到新村里面的行业的问题然后这是所谓电屋的这种在这里叫做杂货店的
然后现在也越来越多被淘汰。那你看到另外一种行业，就是在新村里面，就是这个美发中心啊，可以是放在文化研究里面，这个也是很有趣的。因为你要想一想，美发中心基本上它就是说明一个，你如果没有机会受教育，那你进入了门槛比较低的行业，其实没有几个哦，就是可能就是清洁工人啊，要不然就是到外面去稍微当学徒，当几年之后你就回来自己的新村里面开。所以很多当时的这些新村的居民，在七八十年代的时候，到了可能去吉隆坡或者是新加坡去学一门手艺之后，就回来自己开。所以下次有机会到新村，也可以去感受一下这个。太敢进去。他们其实都很有人情味的，对。那你不想去美发中心没关系，那你就去这个发廊。对，你看到新村里面另外一种行业，很有趣的，就是这个安哥在那边帮你剪头发，而且很便宜。这样就是住家也是他的工作的一个地方，所以你看到各行各业的都在这个新村里，所以是非常丰富的一个戈壁屌。所以你看到他的老的这个招牌在上面，仁昌哦。那咖啡店在我的研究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公共空间哦，也就是说在新村里面日常生活里头，当你在一个高度管控的这个空间里面，只有几个公共场合，其实你是有机会跟别人互动的，除了你自己一家人之外，咖啡店是其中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巴萨，就是市场。市场是你可能可以去买东西的时候可以稍微交流一下，那这个在紧急状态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原因是你如果要得到其他资讯，你就必须要到这种公共空间。那这个公共空间也就是很多所谓的谣言就可以开始的地方，所以 gossip 基本上也是从这个空间可以出来。所以它就不只是一个所谓的咖啡店，它这里头就变成一个资讯交换，甚至是如果有人要开始散播一些谣言，可能英国人会打败仗，就是大概是从这里面开始的。所以这里面你会看到新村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场域，我们用场域因为里面有不同的人在里头活动，有比较亲政府的，也有亲马来亚共产党的，也有本身是不想管任何事情的这些村民，所以它是一个很复杂一个动态的一个空间。那另外一个除了咖啡店就是这个杂货店了，杂货店是一个让这个新村这个空间里面掌握最多资源的人。很简单，你在紧急状态的时候，你有钱你不见得买得到相关的生活用品，因为英国人管控了之后呢，就必须规定你这一户人每一个人口超过多少岁的时候，你就是吃一定分量的这个食物。换句话说，你一个月可能就是给你几斤的米，那你要拿一个米牌，所以你有这个米牌，你才能够用钱去买到东西。所以杂货店的那些老板呢，他也不能随便把东西卖去的，他必须要看到你那个合法的证件，你才敢卖，所以他要记录在那，英国人才能够去查。所以背后的逻辑也很简单，当你有多余的食物，你才可能去救济别人，但是你三餐不饱的时候，他就认为你就不会去做这个冒着生命危险的工作。但是他唯一复利的就是说在那个特殊的这个紧急状态底下，很多的这个新村的村民，他们的亲属或者他们的家人其实是去参加当时的抗日到后来的蛮共，所以对他们来讲，他们其实宁愿饿肚子也要去想办法帮助他们，所以他变成是一个很有角力哦，就是政府有他一套管控，但是老百姓呢，因为各种原因，不管是被迫也好，也有可能是他的家人或者他的亲戚，简单来讲，你放在他们的这个立场来讲，我每天出去工作的时候，我遇到的是我小学同学，然后就说我们在反殖，要把英国人赶走，是很辛苦的一件事情，请你帮帮忙。那你通常会怎么做？你回到这个村子里面的时候，你有另外一股力量就告诉你，你做这个事情就要被惩罚。所以你去设想他们那个历史处境的时候，其实他们每天都是战战兢兢的在生活，他既不能得罪任何一方，因为你看很多的这个新闻报道里面，很多的这个人出去工作的时候就一起不回来了，因为他们是被认为就是出卖了这个所谓共产党人，或者是对反殖其实是
不利的那些人，他们去不去对付他们。那英国人也是一样，那万一你支持的时候，基本上就把你抓起来，也可能把你送入监牢。所以他是吃在一种很高压的一种情况底下生活的。所以你去一些旧的这个店的时候，你还看到杂货店里头，它的设计其实我只能说，你用怀旧的一种心情的话，你看到，可能是因为我念历史，所以看到这些东西我就会很兴奋，就很有感觉。你看他们当时，是那个米经常收在这里头，所以后面就是卖一些杂货的东西，所以这算是保存下来少数的一些百年的这个城镇里面还有的。这种米会我之前有看过。有看过吗？所以其实台湾可能早期也是有一些相似的地方。那对我来讲的话，我接着下一个就会去问他来，请问这个老板有没有把一些账簿啊，或者是留下来？因为你如果从他们日常生活里面的吃的东西，大概也可以从经济史、社会史的角度，可以有一些精彩的一些历史的分析在里面。所以我们刚刚说，2005年的时候，基本上你看到的是这个所谓的新春蓝图哦，新春大蓝图的这个政府的概念里面就是。我们要给现在的这个新村村民一种现代化的生活，所以他美好的这个想象的这个设计蓝图里面看到了有一个牌楼，很辉煌的牌楼，然后里面呢是有山有水的啊，看起来就像一个度假村，所以意思是说只要你支持我们政府啊，这个就是可落实的啊，下一季就不用讲了，如果你不支持这个蓝图就是蓝图啊，就是你继续想象可能未来20、50年。好，那个是大的一个背景，我们看一下所以紧急状态另外一个跟大家谈一下。所以我们刚刚说二战结束的时候，如果你看马来亚的这个共产党的斗争，其实它有一段时间在英国人还没有回到马来半岛的时候是有可能武装起义夺取政权。那里面历史学者其实有不同的角度在谈的问题，很多人认为说他们错失了一个良机，原因是当时马来共产党的这个秘书长其实是莱特，他本身是多国的这个间谍，所以导致他们错失了良机，因为他本身也是英国人的这个栽培在里面的这个就是我们双面化叠对叠的一个情况，所以他当时没有发动这个。那当然另外一种论点就认为说，即使马共在一些地方就是夺权了，他可能也没办法就是成功，原因是因为他面对的是一个大英帝国，是一个统治全世界最厉害的一个帝国，这不容易取得胜利。所以你看到紧急状态跟华人新村回到那个历史脉络里面，它有一个历史背景，就是所谓抗日军的一个角度，也就是说当时抗日回到中国的这个历史里面，抗日救亡运动从1937年七七卢沟桥的时候，台湾华人就一直在出钱出力支持所以这个传统其实在新马都一直在，那而且是合法的。你认为你是抗日军的话是一件非常光荣的事情，因为你是在对抗这个日本人你是在就是从事一个正义的一件事情。那抗日军在结束的时候，很多人就基本上就加入了这个马来共产，因为他程序的那个反殖的这个斗争里头，所以抗日军跟马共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里面两者是重叠。所以如果你仔细看马来共产党里面那下午还有另外一场可能他会谈比较多，真正马共的成员里面意识形态扮演的角色其实他可能不是那么重要的，他比较重要的其实还是在一个民族主义的这个旗帜底下，因为我们是中国人抗日，因为我们在这个殖民地底下应该反殖，所以意识形态对他来讲什么是马克思主义就不见得是那么重要的一个情况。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在处理这段历史里面可以再进一步去细腻来谈。那马来亚紧急状态的一个宣布点就跟当时在霹雳的这件事情有一个密切的关系，所以如果我们从历史删掉的话，这个就是紧急状态宣布事件，就1948年的6月发生的这件事情导致马来亚宣布紧急状态。就当时有三个欧洲白人就是经理就被马共杀害了那马共他们有一个所谓的萨狗队听起来好像很对，他基本上就是专门对付
日本占领期间帮助日本人成为走狗的，基本上他们要对付。第二个，在紧急状态的时候跟英国人合作的，也是他们要对付的一个对象。所以他这个萨狗队现出来的话，基本上就是有一个很清楚的对象，然后就实际执行。所以他也有可能就是原来是马共的成员然后脱下军衣，然后参与民众进到不同的地方里面去执行一个任务。他也有可能是所谓的民运，就是原来他就是不是军人的这个培训，然后就是比较倾向支持这个马来共产党或者同情马共的那些人，所以他是负责比较外围的，就基本上他们做的工作就是收集情报，帮忙就是拿越监，然后就来支持这个反殖的这个运动。在这里面的区别是我觉得要细部去看，蛮重要的。所以当这件事情就惹火了当时的英国人，英国人那个历史脉络就是二战结束的时候，马来亚共产党是合法的一个政党。为什么呢？因为在就是日本占领的时候，马共被英方把它吸收进去，变成抗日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能够有武装的力量。所以陈平是其中一个在战后的时候是受英国的这个可以拿勋章的人。那当这件事情三个白人被杀害的时候，基本上他就引起英国人的恐慌，就觉得马共这个问题是非常非常的严重，就一定要去想方设法来排除这个部分。所以他们在和公司就被杀害的人呢，就宣布了一个所谓的紧急状态 State of Emergency， 这个一直要到12年后1960年才正式完成。所以对于很多学者来讲紧急状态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时空环境来的，那它是一个非常态的，也就是说在这个紧急状态里有很多原来享有这个权利或者法律都不适用，它有另外一套法律来管控。所以这个在台湾的脉络很容易理解就是说白色恐怖之后呢，就是基本上还有另外一套的法律来管控这个社会。所以英国人就采取了这三个所谓的法律化、军事化跟行政化。那这里面你就不得不佩服英国人作为一个世界史里面的这个强大帝国，他们处理这些事情还是很文明的。我们要做一定要合法依法有据，表示我们英国人还是一个绅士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 a state of abstraction 基本上你们大家会看到很多他们开始用很多法律来抢，就是合法化自己的这个行为。那为什么它叫做紧急状态 state of emergency 而不叫做内战？那这个也是英国人他们很厉害的地方。英国人的商人的利益在海外，如果是发生战争的话，基本上保险公司就不赔。这很清楚这些西方人在远东有很多投资，当这个国家发生内战的时候，法律上保险公司说是因为战争是非就是保险公司能够管控的一个情况，所以就不防备。但是如果英国政府说这不是内战，就是意识形态斗争导致战争，而是紧急状态就是 state of emergency 的时候，那英国人商人就可以去跟保险公司要求赔偿。所以这背后有一个很有意思的，那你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去看。对我来讲，其实我比较倾向紧急状态的宣布某种程度其实是对这些被殖民者来讲其实是重新看见国家理论上就是说，原来这些移民社会里面的人，他们其实是在这个殖民的土地上，他可以去到任何地方做任何的事情。但是当他进入这个紧急状态的时候，被管控的时候，其实他就是重新看到国家，这国家的这个力量其实无所不在。所以我们以新村做一个个案的话，你会发现这个西方政治理论里面的这种现代巨灵Libertan 基本上就在这里面出现，也就是英国的这种权力无所不在的渗透到老百姓的生活里面去。那这个某种程度对我来讲，它就是大英帝国开始在二战之后所谓的日不落是一个衰败的一个形式。就像我们比较快速让大家知道这个合法化的这个形式，英国人在宣布紧急状态的时候做了这几个法律上的这个调整。简单来讲，它就是推出了一套叫紧急状态法令。那我们今天所理解的所有现代的这种政府管控，大概这个时候出来了。比如说要出身份证，要盖指印，然后比如说你去到哪里要有不同证件，
那更重要的是，基本上他有所谓的不需未经审判就可以拘捕你的，一年，后来就可以延到两年，那之后可以无限期的延。所以只要你危害到国家安全，基本上你就有。所以这个时候就是他们，1948年开始逐渐立法，所以这个让他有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合法的这个权利。那更重要的，他还有一个更大的这个权利，就是当我认为某一个地区是不安全的时候，他可以把整区的人给集中迁移到另外一个地方。所以这个迁移的这个力量，也是透过法令给予他合法化的这个权限。所以当时的总督认为，综合不安全的。可以把整个综合人口集中就移到淡水去重新管理，这个是一个合法的程序。那我们理解的这种需要有什么搜索令才能够进去的，那个是在和平时代紧急状态的时候，这个警察他可以破门而入是合法的，然后就进去，他就可以找他要的东西。那你看得到，你出门的时候需要有一个身份证，这个身份证我们今天理解的有一张照片，有两个手指印，大概是这个时候英国人的这种原创一种身体的管控跟人的移动。然后路上基本上路检基本上也是在那个时候有很频繁。那你也可以看到在当时的报纸里面很多这种报道是从社会史的角度你会看到你拥有这个枪械基本上是死刑因为他会认为你跟那个共产的斗争基本上是连接在一起的，所以这个你看到很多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再来就是有时候被抓到了，基本上他认为你就是帮助为暴动者。所以各位在看这个50年代的马来西亚的报纸的话，会跟就是战后台湾那一段很接近剿共那个共匪，所以他们那个共产党就是所谓暴动者是他们用的这个词语，然后就攀肩，然后拥有手榴弹就是死刑。然后在日常生活里面你会看到因为常常会有一些军方跟这个游击队的这个，所以你会无缘无故就突然间被一个榴弹就砍到了，所以榴弹洞穿一个猪然后一个女人险被击中。所以在我的田野里面这个事情是口述里面常提到的，也就是说他的新村的屋子里面，他的睡房，如果睡这边的话，我的这面墙的这一个地方我会加强自我保护，因为榴弹没有进来真的。然后这一个墙呢，他就用什么来说呢，是沙包，就叠了一些沙包，所以他就比较不怕榴弹，这是一个做法。第一个做法就是他的床呢常常就会挖空，就是他的床的下面就挖一个空，听到任何枪声的时候他就转下去就下去也要避开榴弹所以这个在社会新闻里面跟我的口述历史里面，他们的民众记忆确实是吻合的。那另外一个其实提到刚刚谈到的这个迁移的这个，也就是说可以把你驱逐出去，也可以把你整个连根拔起移到另外一个地方。在我的田野里面有一个整个村子被连根拔起的这个例子，所以你看到在50年代到60年代非常多的这些社会新闻，这些材料你其实去马来西亚的国家档案馆都可以看是他们蛮开放，而且也可以让你用数位相机去拍，就怕你没有时间去而已就这样子。所以这是拍的一个情况。所以你看到人家让被扣120人获释，所以马华公会当时成立的时候那部分是为了帮助这些人新村的这个部分。然后军事化就是说，过去日常生活里面这些人其实很少会看到英国殖民的这些观念，但是在紧急状态之后新村一成立把他们迁进去，你会看到各种各样的这个部队还有这些官方的这些人。所以你看到军事化的话，这些安全的人员非常多，从正规的到这个整个英国人的这个管控就是 Commonwealth 这些从澳洲啊纽西兰啊印度啊调来这些不同的兵种都来到这里，为的就是要剿共，就是对付这个共产党的武装斗争。所以你看到他们的这个老百姓也被开始动员成为这个所谓的辅警auxiliary police， 就是他们培训的一个情况。然后警察也是要去长。然后再来就是日常生活里面看到非常多的这种军事化的这种场景就是会有沙盘推演怎么样去清理这个所谓共产党的根据地，
然后即使到了就是橡胶园里面工作的时候，你看到常常也有这些士兵，所以这里面的场景也是很有意思的。你看到的就是这些第一线的这个辅警或者是警卫，很多时候都是非华人，就这里面有信任的问题，也是英国人比较相信的还是这些非华人。然后但是他也去动员了他们就是所有新村里面的，所以你看到的是新村的这些村民也被动员，所以18岁到50岁的这些男性都必须要简单的就是他不是一个正规的服兵役的方式，他是培训几个星期，让你基本上懂得怎么样拿枪来保卫自己的村子，所以这叫做 home guard， 就是自卫队，在村子里面也出现了。所以新村的这个紧急状态里面，其实不只是村民受到影响，你可以看到这张照片里头很有意思的，其实欧洲人的这个社群也受到影响，所以我蛮喜欢这张照片。你看到欧洲的这一些所谓的经理，他们的夫人其实要开始学习怎么用枪，你看他就是要学会用机关枪，因为要保护他自己的家园。然后在西方人的这个家庭里面，我们刚说了沙包，不止村民，其实欧洲人他也很没有这个安全感，所以他也要堆沙包防止流弹，所以小朋友就在这里头玩，所以很不一样的，就是他整个紧急状态不只是被殖民那一方受到影响，其实殖民者本身也有一定程度的这个冲击。这也是我另外一张很喜欢的照片，以前西方人喜欢就是喝个下午茶休闲的时候，在殖民努力的工作之余，然后那个枪是对准他，对，这个时候他就要有安全感，枪在人在，座椅非常的低，让头可以再强，没选他不让人看到。所以你看他的日常生活也受到影响，他要有一把枪他比较安全感，任何的时候听到风吹草动他就可以自己保护自己。所以你看到这个英国人也开始真的是很重视这个。那为了让这个整个紧急状态能够有效的管控这些人，所以你看到他的行政上面也开始就是一个系统来去处理，所以他成立从中央到州到这个县，他整个就是要贯穿，才能够快速的以一种军事行动化的方式来处理这样的一个危机，所以背后就是反共。所以现在我们稍微谈另外一个对立面，也是所谓的垦民的问题。新村的这个村民的来源其实跟这个垦民有密切的关系。那垦民的问题就必须要回到刚刚我们提到的日本人来占领的时候的那个问题，也就是说日本人来的时候很多人都跑到那个乡村或者森林里面去躲日本人，所以这个时候他们就必须要解决三餐的问题，就是垦荒。所以很多时候他们就占领了一些所谓无人用的地，自己盖一个茅屋，然后就开始耕种。所以这些人对英国人来讲就是所谓的非法占领官方或者是国家土地的人 squatters。到战后的时候，他们有一个 squatters problem， 也是它变成一个问题。而马来亚共产党决定宣布就是开始要武装斗争的时候，紧急状态，那这些人就跟这些在散居在周遭的这些布农为主的人，就是开始变成是一种所谓的泥跟水的关系，他必须要透过这些人来救济他，取得情报。那对于英国人来讲，这个从经济跟军事上来讲都是一个要解决的问题，要不然他们在这个反共的这个运动里面是不可能取得成功的。那英国人还有另外一个选择，就是所谓的把他们遣返回去。刚刚我们看到那个法令里面有遣返的力量，那也确实非常多人被遣返回去，那这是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课题，其实研究也非常的有待加强。可是他有遇到一个困难，就是1949年新中国成立的时候，新中国基本上也不愿意这些人回来了，所以他就切断了这些人不断源源不绝的把他去遣返回去。所以他这个时候唯一的想到了一个，就是当时的一个殖民官就想到这个时候移民计划，所以这个移民计划变成新村的一个原型，要切断这个这些在乡村的垦民跟这个所谓共产党的关联性。所以这个移植计划在新村的诞生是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所以你看得到它的那个三个系统，从中央州到这个县，它其实在
用军事概念来处理这个问题。你看他前置作业，他就必须要一个部门去勘察这个地方，到底哪一些是共产党活跃的地方。当你发现的时候，你要去了解哪里偶尔就是可以让这些人就是可以生存下来的一些基本条件。比如说他可能就会靠近一个水，有水源的地方，一条河。第二个，因为要管控，所以他可能就是在大马路旁边，有任何事情的时候，军方的这些军队可以很快的就来到这里，所以他不会选一个很远的地方，他一定把你集中到某一个这个政府可以很快速的控制的。所以他选择的这个点，新村的这个点变得很重要，涉及有几个条件，必须要安全，从英国人的角度来看。第二个，他要有一定的土地，让这些人进来可以生活下来，然后要有水源，然后可以提供一些工作。然后接下来就有一个所谓的survey team， 就开始有这个去做个勘察，然后包括这个设计蓝图，然后中间要拨这个预算进来，然后这是前置作业，然后才进入第二个阶段，就是移民的过程。所以这个移民过程它有所谓的标准作业程序 SOP 啊，然后就会说有通知令，然后通知你什么时候要移民，然后警察跟军警会一起来行动，然后还要应用这个运输交通运输。所以它可能是军车或者是巴士要调配的，所以这个事情本身是背后是要动员很多的这个人力跟物力来做的。然后转运站，如果要把你印个比较远的地方，你可能24小时，然后还要设一个转运站让你去过渡一下。然后接着就要登记，因为我把你们集中了，我一定要知道我集中的是50个人还是100个人，然后是什么人在哪里。那以前英国人都不管这些人，然后有一些补偿，然后还有房屋跟耕地，要给你一块土地来耕种。然后呢，移民进去之后呢，还有一个所谓的照顾计划，就是之后要怎么让你可以在那边生活。所以照顾计划包括基本的社会福利，所以我们刚看到的那个基督教也会进来了，然后福利部也会进来了，然后开始呢，宣传部也进来了，就开始形塑你对英国人的这一种忠诚度，也就是说。把你集中了，提供你一个现代化的这个设施的生活方式，你就不要再去支持共产党。简单来讲一下，所以这里面也看到了，在他们的宣传里面，学校教育，我们提供，然后有水电，然后有这个简单的医疗 clinic， 然后还有提供娱乐，我们会放电影给你看，看完的时候宣传一下反共嘛。然后再来是公民课程，你要知道，只有在英国保护之下，你才会成为一个良好的公民。所以这是一整套的东西，但是。在我去做田野的时候，其实你会发现很多执行的阶段都出了问题。原因简单来讲，通知令，很多口述里面都提到，其实政府来了根本没有通知，就是说你1小时内把东西收一收就走了。然后不是说有些地方确实他会给你几天的通知，你比较有充裕的时间来做准备。当业没有通知你的这个移民计划，就表示这个地方是黑区。因为很多的这个共产的活动，那英国人认为马上就会危及到，而且要马上切断这个地方，所以他就是，而且他去的时候通常是凌晨，跟政治部在抓人是一样的，他不会在白天或者是很繁忙的时候，是凌晨1点2点就来，然后集中起来就告诉你，我们要保护你，然后东西收一收，1个小时后车子来了就上车就走，所以这个是很多的实际操作的时候，然后补偿。英国的标准作业程序里面说你应该要有一个补偿，所以这个政府的人员来说，他其实有个统计的，就是说你有2头牛带不走，然后家里有几棵果树，然后可以大概换成多少钱，可能是20块，没有现金啊，先给你一张收据，等到合厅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收据去拿这个补偿。所以在田野的里面，他们说其实有时候拿到收据，但是最后都没有兑现。所以你看到那个。英南跟石南的一个落差是在那里面，所以当这个整套东西设计好之后，你看到新村的特色它就反映出来了。基本上这个有限的地理空间里面呢，它是很清楚的，有一个篱笆的一个范围，然后一定是要一个管控的这个地理空间。然后我们刚刚提到的铁丝网一定会出现，甚至有一些2-3层，然后里面呢一定有一个警察局，因为它代表的是一个反共底下一个很最重要的可以保护他们的。然后再来就是一个民众会堂，也就是把这些人召集起来的时候，要传达政府的命令，或者是要一起来宣导，就是要透过这个所谓的民众会堂。然后医疗所，他们说简单的，很多时候是没有医生，它是一个流动的，每个月可能固定来一次，然后配给一下这个药。
所以你在那个文学里面有很多人是从这个角度去谈，曾经在这个新村里面当过副师啊，或者是这个所谓的宗教基督教的这个传教士啊，他们回去以后写了很多文学，他们印象中的这个新村里面的这个情形，然后华人一个小学，然后一个市场，然后杂货店，然后铁路，然后瞭望台，夜市黑区的地方夜市有一个瞭望台，因为它要管控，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大的闸门，让人口的进出可以控制。所以你看到这些所谓的现代化的这个服务设施背后，其实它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就是要完成英国，就是打败这个马来亚共产党的武装斗争。所以你看到空间跟权力的关系，它其实主要是要规训一个新的这个社会的形态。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在论文里面梳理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论点，也就是说，我把英国的那套宣传，待会我们给你看一下啊，宣传的那个方式其实有一个迷思，那迷思背后其实还是在服务作为殖民者本身的一个利益。就这个你可以看到，就是黑色的这个篱笆，这个篱笆不是一般的篱笆，是铁丝网，上面有钩的，因为它不要你爬上去嘛。所以在紧急状态宣布不久的时候，很短的时间里面，马来半岛的这个铁丝网切获。所以你就可以想象得到，就是一下子突然要盖这么多村子的时候啊，那个物资的这个来源是很重要的。所以我看到了一些档案里面就说，哇，到处都钓不到这个铁丝网，所以你钓不到铁丝网的话，英国人就着急了，你就没办法维新村啊，你没办法维新村的话，就表示你的漏洞裂多。所以当时有这个眼见的这个商人，可能很多人都在做这个跟战争有关的这个生意。所以你一进去的话，你会看到 main gate 在中间这个地方，对。然后一进去，通常它是划分的很清楚，大门进去通常就是警察局，因为它就是可以看得到的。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市区的一个商业中心，简单来讲就是你的店屋，店屋一定在警察局附近。为什么呢？因为他也知道，如果马来共产党他来打抢，一定是打抢这个商店杂货店里面的这个物资，所以警察局不能离他太远，因为他要能够管控得到。然后如果这个村民有些什么风吹草动，他们要这些食物的话，其实警察局也可以比较能控制。所以他背后是有一种权力的这种管控的。然后你会看到学校也在这附近，所以你会看到你可以把这整个空间简单区分的，一个是所谓的行政区或者商业区，然后再来是一大片的是村民，所以它就是隔开的。然后瞭望台可能就可以设在不同的地方里面去做这个管控。所以这是新村里面空间的分配，就是完全是为了就变成殖民者可以有效控制的一个空间。所以在你们看到当时的报纸有一些说一周，然后有一些说开始集体迁移，搬离一周了。然后你看到迁移的过程，所以这个场景大家都要想象一下，所谓的垦民大概是这个样子，就是乡村里面的老百姓，他们的家当其实也很简单，收一收就是几个锅盘。就这么简单，也没有什么现在冰箱要带走，电视要带走，没有，所以通常就是几个碗碗桶桶就这样就走了，打包一下自己的衣服几件而已。然后你会看到他们吃这种大锅饭，就是很简单的集体来组织。然后他们盖的房子，这些都是当时新闻的报道，你看到就很简单的，就是竹啊或者木啊就搭起来，茅草一堆，这个是新村的，然后围起来。所以你可以想象在口述里面很多的所说他们的生活，他们的日常生活其实都蛮不容易的。所以他们的家当就是让你一两个小时打包，大概就是个场景。口述里面很多就是一个担子两边左右就把所有的东西收走了，其他的带不走就是留下来。那留下来的话，军方一定是一把火烧了，因为他不要这个任何留下来可以用来农耕或者是有任何用途的被马来共产党把它拿去使用。所以这些因为都是茅屋然后板料，所以一把火就很容易烧了。然后我们做了铁丝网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你可以看到非常密集的。然后在一些黑区的话，基本上这个铁丝网有一层其实会通电的，原因很简单，因为他也知道如果你放了一块布可能你可以爬上去，或者是说在马来亚共产党的小说里面其实很多都会谈到他们怎么样从外面进到这个村子里面，在凌晨的时候就这里捡一个小洞，所
所以在一些黑区的话，那英国人就是通电，通电的话你碰到他你就会就呱呱叫，脸上会有那个警报，所以这个是可以看到大部分的警察哦，其实都是非华人。那警察局哦，跟我们现在的警察局的概念很不一样，但是这就是五十年代的最现代化的警察局的那个建筑，你看到。那你也看到很有意思的，警察局已经是在新村里面的，但是警察局自己还要围城打，因为他们也要保护他们自己。马工进来的话，他们也是很担心的，而且你看他们的建筑材料一定是砖的，所以他们不用放沙包了。就是在这个设计里面，他们都是非常深思熟虑啊。然后他应该还代表政府，所以他有一个通告，这通告就很多有意思的那个情报会在里面，比如说现场令，你出卖，你通风报信一个跟马工有关的消息，你可以拿多少钱？那政府会说，如果有一些人已经被抓了，因为支持共产党，所以就被判刑了，都是在这里让村民可以来取得这些资讯。所以这是在五十年代，你看到很多的这些马来半岛的地理景观出现很大的变化，四分之一的人口基本上就会在这样的一种场景里面出现。那我们刚刚说黑区跟白区的概念哦，英国人认为这个地方是共产党活动的地方，是很黑的，基本上就是这个概念。然后在这个英国人管控的这个里面呢，基本上它就是安全的时候，它把它宣布为白区。所以我们说，在相对立场，对马来共产党来讲，这个地方很活跃，是红区，就是它人民的根基地比较强。所以这个黑白的概念其实是你可以从英国殖民的这种心态里面去做一些分析，其实也是很有意思的。所以当这个地方围起来的时候，先布黑区，当他认为这个地方已经稳定了，可以控制了，而且不再支持马来共产党，他就把它宣布成白区。那白区所有的这个管控就可以放缓或者是减少。所以下来我们花一些时间来谈就是这个真正的就是进入这个新村里面日常到底他们是怎么样生活的。那我刚刚提到，在我自己的研究里面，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对这些海外华人所以你从移民史的角度来看，离开中国这个土地的人，就是所谓天朝弃民，这是中国来的传统所以到海外里面就要自己靠自己的。然后这些人来到这些海外地方落脚了之后，基本上他们也感受不到这些殖民者，他们就是在自己的一块小原地里面生活。那只有到这个时候，当紧急状态出现了，把他们击中了，那政府的这个力量无所不在。所以我的看见国家基本上从这个角度，那里面因为这个有限的空间是在殖民状态底下，所以你可以从殖民者跟被殖民者那个角度里面去看他们，然后再来我们去看他的这个青春的日常生活里面。所以我们说看见国家 Seeing State， 这个基本上就是一个你某种程度是希望借用 Foucault 的一些看法在里头。所以他这套整个监控的这个技术还有一个制度的设计，某种程度就是服务他们殖民统治。所以你看到这种现代的这种科技就开始进来了，在新村是很早就开始有这个电话，而且通常是设在警察局，或者是稍微放宽的时候就是那个掌握点。那这个电话最重要的一个目的也不是让你跟外界通知，而是有什么紧急状态的时候，他们是可以打去那个军方，然后军方马上调这个部队过来。那电报也是，然后再是照明灯，所以这就是现代的这种仪器的使用，扩音器，它宣传的时候，那宣传品就是政府的这宣传品，有奖赏啊，有各方面的，然后再来是流动电影，到装甲车，都是用来做服务这个殖民者。那制度性的设计，刚刚我们看到了这个，包括身份证、住户证，每一户人家到底有几个小孩、几个年长的人，都会记录下来你的祖籍、年龄、职业。然后人员动员，帮我们提到那个自卫队、空干，然后粮食管控，你要拿米牌，然后还有就是戒严curfew。那戒严在这个现实的这个口述里面，其实是有分两种，一种就是所谓的村子的戒严。也就是说你不能出去了，另外一种就是说 house curfew， 就是你连这个大门都不能踏出去，只要有任何马共在这边要抢夺或者是就是杀害这些西方殖民者的时候，那就会进入就是家家户户都进入一种所谓的
戒严状态，你一出去，军方就是可以用他们的话扫射任何会移动的这个物体，就是任何移动的物体，鸟啊，或者是反正对他来讲，他就是敌人的、所以他是不需要负任何法律责任，这就是戒严。然后就自卫队，然后我们说空岗。所以你从刚刚这样的一个概念里面转化为照片、历史场景，你就很容易理解了。所以我们说监控哦 ，Foucault 的这个理论在这里面是我觉得是可以来做一个参照点的。原因就是对英国人的宣传来讲，这个瞭望台是要看外面马共或者是这一些叛乱者会不会来攻打的，所以它是对外的，这个是保护这个村子。但是当我们去分析它的时候，其实它也是对内的，意思是说你这么高，你就看到家家户户到底有没有人在串联啊，或者是怎么移动。你从这个住户走到这个学校，或者走到这个杂货店，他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所以这是内外的一个监控的一个重要的方式。然后我们看到就八，然后我们说到了这个英国人的原创哦，就是这个身份证。所以你要想一下，这是战后的一个现代化的制度的设计。你要出这张照片，你背后有几个物质的条件。第一个，你要有摄影师，所以马共的杀狗队喜欢去找这个摄影师。我杀害这个摄影师，你就没办法拍照；你要拍照，你就没办法做这件事情啊。所以当时的这个职业摄影师是很危险的。你去到这个，他从哪里调摄影师呢？可能就是从这个城镇里面。所以这些城镇人里面呢，他们要做这件事情也很危险，因为他知道有马共杀狗队。你太光明正大的一直在支持这个西方殖民政府的话，那马共队来找你麻烦。所以在很多的小说情节里面，就有很多这个脚印。然后再来就是盖这个手指印，然后还有就是政府的这个戳，然后更简单的说 PK 就是霹雳啦。然后你的名字、你的祖籍呢、你现在职业、身高体重。所以这个基本上是身体掌控的第一个嘛，那第二个就是职业的证明哦，你是各教工人，你就必须要有各教证；你是矿工，你就必须要矿的这个准许证。你如果是巴士的这个驾驶员，你也是一样的，所以随时都要带在身上，这是你的保命的一个证件。没有这个东西，就一例视为，因为只有一种人不会拿这个证件哦，就是在森林里面打游击的这些，他们叫山老鼠哦，基本上因为他是非法，所以他就不会有合法。所以你一没有这个东西，你就是干嘛？所以在现实里面，你会看到马共他们其中一个做法是拦截一整车的那个巴士，然后向他们缴这个身份证，缴身份证他们去换，然后跟他们可以自由行动的一个方法。也就在当时新闻里面非常多的例子。好的，另外关注一下事情。好的。那接下来另外一个你看到的就是这个所谓的住户证，所以它是长这个样子。因为是西方殖民嘛，所以它都是用英文的、所以你看得到，你有几户人口，几岁，然后在哪里，这就是住证。然后刚刚我们说的宣传，它有一套整套很非常完整。所以如果你要了解殖民史，英国殖民史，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文件可以做分析。然后有了这套方法之后呢，实际操作你看到，他们就是会有每一个米商就要开始记录。每个星期你能够买多少？我就是跟你们看到很清楚，多少岁以下，你的量是被管控的。然后我们说 home guard， 你要出示一张证明，我一样要有一个证明，不会随便让你们拿走。然后刚刚我们说了，去森林里面砍伐也要有一个纸，所以你看到那种纸张，它不只是它是一种管控的一个方式哦。我们看到这个青春里面的这个戒严，然后这些就是自卫队被组织起来以后。当时的报纸非常多，那我们看到了就是不只是身体的管控，其实更重要的对英国人来讲，其实他就是心灵上要规训这些人，让他了解英国人的这一套苦心在做的，其实希望你们来站在正对的这一方。所以你看到新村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官员进来了，他有新村的移民官在帮助你移民，然后有事务官进驻之后他怎么解决你的福利问题，还有卫生官解决你们的卫生安全问题，监督官确保你们都不会犯什么大问题，还有教育官确保这些教育的这个内容是对的福利官照顾一下你们的福利，军警人员所以你会看到政府无所不在，就在你的日常生活里面。
然后当然就是身体检查哦，然后鬼头指认，这个在口述里面非常多。简单来讲就是，他把你击中之后，有一台车子进来哦，他留一个小小的窗口，每个村民就是这样子走过，然后他们就是叫他口口车，只要这个人在里面敲两下，那个人就是被带走，哦、就这么简单，不需要任何证明啊、哦。那他们就进一步的去盘问，哦、有些就骗钱送回去，有些就是关进牢里面、哦、所以这一个做法其实让。当时新村里面是处在一种人人自危的一种很奇怪的状态，这种奇怪的状态其实到最后我会认为说就是一个世代人的这种心灵上的这种一种不安全感，就是你不能相信任何人，即使你的家人也是。那广播节日啊，宣传影片啊，到公民课程啊，然后注意良好公民不只是一般公民，就是良好公民委员会来教育你们怎么样成为良好的公民，还有反攻业，时不时就把大家抓出来反攻，不行一样。所以历史场景照片，你看得到各家工人哦，这个新村哇很好，他会用你的方言来跟你沟通、哦、不会让你难堪、哦、所以基本上他会用你的客家话跟你说，所以政府有什么新的措施你要遵守。那出门口的时候、哦、你看他调来的这部队的这个检查，因为他们确保所有人出去进来都不会带任何危险的东西。那这里头就出现一个很有意思的，就殖民者被殖民者之间的这种反抗要怎么出现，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有趣的问题。老百姓有他的智慧去回应这样的一种，他真的想要办法偷东西带出去的时候，他就是想方设法绞尽脑力。所以这里面就是常常你看海关会变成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研究现象，政府也会有一套培训叫你检查什么，但是久不久的时候他要一直换，因为下面的这个方法哦，上有政策，下有对策，下面就会不断更新，他们也要跟着换方法。所以常常你看到的就是脚踏车里面的这些车轮，或者是铁支空的都可以塞东西啊。那女性的话，他们用身体作为一种方法，就把那个米啊或者是药品啊藏在他们的比较隐私的部分啊、哦。所以当政府发现的时候，他们就是用女性的检查员来警权他女性。所以当时的新闻很多，就是有类似什么被控公告非礼案啊，就觉得他们不被就是尊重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就是澳大利亚派来的那些对啊 ，office guys 来做这个检查。然后进出的时候，工作一定是会有警察军人带着你出去。所以那个整个这个军事化的一种管理状态。那我们说的宣传。然后给你放一部好看的电影，间中呢就一定会有人出来讲讲话，告诉你什么是对的，不要做一些无谓的反抗啊，反共游行日，你会看到这个反共业定时要出来宣示一下你的效忠度，这是对殖民政府来讲重要。那除了这个整个制度的，还有这个法律上，你看到它有很多这种奖励跟惩罚来。改变你的这个行为，社会行为，一种就是奖励。所以他认为说，把你圈到这个村子里面，每一户人口都有一块小小的土地让你耕种，然后呢，你可以有这公民权，然后他有一种奖金制度，只要你告密，基本上你抓到的人，基本上就有一个奖励，然后提供你所谓口头上的保障，然后到福利政策，宣布白区。那惩罚就基本上可以把你关起来，或者是驱逐出去。或者是整个村子来吃大锅饭，就连买米都不行，这些惩罚。所以这出事，你看到马化工会争，当时马化工会的成立，因为要帮助政府筹款，让他们有他们的福利彩券，就是这里的大彩啦，乐透，当时是一块钱，那做了几年，政府就不愿意他们做这个事情，所以他们用了这些福利彩券的这个募到钱来做这个，然后来帮助新村里面的福利政策。所以我们刚刚提到的就是现代化里面的这个新村里面的学校提供你教育，然后有这个游戏场，然后小孩可以安全在里面，所以这是他们的论述了。然后宣布白区，所有的米牌这些全部解除，也没有戒严，所以就改变你整个村子里面你必须要服从。所以简单来说，基本上这一套技术的这个殖民的智能或者是管理其实是很明显的，
外显的，然后到内化里面，它就是你要选对那边来去支持你。所以你看到，即便是从名词上，他们也去做了一些调整。原来在这些散居在各不同的地方，对英国人来讲，那时候是 unknown subject， 就是我也不知道你是谁，我只知道有这些人在这边活动，只要你能够帮助这个殖民地的经济，那就 OK 了。但是这个时候进入新村的时候，他要把你形塑成为一种所谓的新村的村民，所以这个是一种对我来讲是一个所谓现代公民的概念，大概是从这里面，所以这是它一个副作用在这里。那另外一个，你可以从它名词上的改变，新村原来最开始的时候，英国的报纸宣传里面说叫做 resettler camps， 但是这个名词很快的人就会把它跟这个集中营 concentration camp， 因为它是一个 camp 嘛，所以跟那个二战的记忆很快的连接的，而且它也相当大高压的一个管控，所以后来英国宣传部有做过，就是说这样的名字不是很好，所以要换成一个很美的名字，叫 New Village 啊，所以让英国政府做了一个所谓的很对的事情啊，提供一个很重要的安全庇护的一个场所，而且提供你们现代所有的这些设施。所以这个是英国档案里面你看到一个材料，所以你看到它的宣传就源源不绝了，在各种宣传品里面 resettling 翻的到处什么的，50万的人口被关集中到这个新村里面去了，所以原来他们的生活是这样的，但是到了新村里面可以安全了，而且还背后用了一张你很安全对不对，但是小心我们在后面看着你，所以你做所有东西还是要谨慎一点。那这是英国作为大英帝国殖民日不落，我觉得他厉害的地方在这边，他宣传也是很厉害在新马常常就是说三大种族所以在很多宣传一定要不同种族站在一起和谐社会，所以你看新村里面他会告诉你华人印度人马来人在新村的这个政府的保护下很快乐虽然那个门很小，然后但是他们安居乐业这是新村能够带给你们的一种生活，要支持我们。然后你看这里的人，新村里面的这些家人脸带笑容，穿着也很好，跟你们以前在乡下那个垦荒的时候是很不一样，对，所以又有这些所谓的议会的人来帮你，现在组织他们跟民众会谈里面这些人，而且就是不同族群然后一起生活，然后即使到了杂货店，你看买东西的人也有华人、印度人、马来人，而且很快乐的来买东西这个社会没有什么紧张对，然后只要继续支持我们就很好然后你看你们种田也能有很好的这个收获我来关心一下你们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我来解决，然后教你才艺班女性要学烹饪，然后有机会上学，有运动健康的活动，然后还有 scout 这些都是政府能够提供的。所以在这里面你可以看到我快要进入总结了，也就是说青春在整个研究里面我是觉得在这个宣传里头其实现代化论述是一个它很重要的一个论点，为了背后就是对付马共那它也成功了，也确实是切断了但在整个我自己的这个听力里面，我觉得比较少被谈及的其实是所谓的口述的这一个，就是真正村民的这个部分。所以我其实自己是跑了大概150个村子，就是450个，其实我觉得还可以跑很多。我最后我是选了四个新村来作为我自己研究的这个个案。所以从这个图里面你看得到，这四个案里面都有一些共同性跟不一样的地方。那你看到他们移民的时间，大概是从48年移动派1941、1942，所以前面的3到5年是新村移民最集中的这个时候。那也因为刚刚提到的，有一些很紧急，根本来不及通知，所以他们变得很随意，所以造成很多人民的生活的这个不方便。那你看到他们移动的这个人口从数百到数千，最大的村子其实在吉隆坡附近，大概3000人，最小的可以是数十，大概整百个人左右。所以我看到的大概是400到1000，中1000到3000基本上就是所谓的中型的，
现在有三种类型的那个人口的那个村子，然后每个村子都有这个所谓戒烟的时间，然后这个是不谈那个house curfew， 就是进入那个家庭戒烟的时间，然后每个村子都经历过这个所谓的警察可以来就是筛选他们的所谓的亲共或者是支持者，然后也曾经被所谓的马拉共产党攻击过，不管是攻击他的官员，或者是攻击过他们的警察局，或者是杂货店，然后有不同的这种所谓集体惩罚方式，所以你看到有这个中央厨房，就是吃大锅饭，有一些还让你罚款，因为他只有让你感受到那个所谓真正的代价，才会被迫改变你的行为，不敢去做这件事情。那乌拉也就是刚刚我提到那个是比较特殊，在整个400多个村子里面，这是一个我觉得受整个移民影响最大的，因为它不只是一次的移民，它其实是三次的移民，也就是说移过一次之后他觉得不够，那共产党还是来再把你整个村子移到另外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不只是你原来家里附近，它通常是会可能在几十公里内就把你集中，这个是移到另外一个州，然后再让你集中管理之后，最后他们因为生存没办法就是那个土地不是那么适合，最后又在第三次把你到另外一个村子，所以等到他们真正可以回到原来的老家就是乌拉那个地方的时候，那已经是20年后的事情了。那另外一个 trust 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个案，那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有听过那个一个种族为了去度假，然后被马来亚共产党就是不小心的就是就把他杀害了，所以那个村子的人就被怀疑是支持反共，所以就把整个村子移走，他们是被先到一个集中营，之后再把它分散到不同的地方，所以这些在当时的报纸都有提到所以你看到了这个原住民他们也认为 也需要反控，然后这是我另外一个个案就是被罚款集体罚款，你看到他们基本上所有村民必须被集中来训话，然后这古赖就是原来他们就在这种山区里面高山里面，那自然村长被杀害之后基本上就被集中，所以刚刚说那个古赖的个案就是原来南线就是他们先送到在吉兰丹州，先往北去到哥达巴路，然后到瓜拉登路这条路线，所以这是一个200公里左右的一个迁移计划，然后有另外一批人呢基本上就跑到罗佛州的一个集中营所以这整批人基本上就是在移民史里面是面对到一种家破人亡，也许是他们的一个历史处境来的刚刚我们说到的那个总督就在路上被杀害的那些人，所以你看到移民的那个情形当时他们怎么把军车进来后把他们带走。那我的小学里面就会提到就是说你去分析这个英国殖民的这种殖民心态，你可以理解的就是跟我们所认识的这种白人负担也就是说从西方人的角度来讲，他认为宗教是把光明带给很多其他地方，那在这个个案里面其实也是如此，因为冷战的开启的是西方两种不同的这个意识形态，所以他认为资本主义其实民主是应该好过的共产主义，所以这是白人负担这件事情不容易做，但是我们还是得做所以你可以从这个角度去理解他们。那另外一个你就可以看到他们这种黑漆跟白漆的区别所以我一直觉得是他们的一种从精神分析来讲这个二元划分的就黑漆就是危险，白漆就是我们把它安全化了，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很有意思的。那我觉得在这个新村历史里面比较少被去谈到的是比较隐蔽的这段历史，其实你可以从他们移民的经验里面所受到的这种不公平的这个待遇除了反映部分人被拘留驱逐，有一些人被集中所以他们的整个经济的这个来源其实被破坏了，然后再来就是他们面对到的是再次的分离，因为很多人其实就是可能父亲被抓或者是小孩被逮捕了被驱逐了，所以他们那个家庭是不太可能在完整，然后在那个高压的情况底下他
他们的心理层面其实是永远处在一种就像白色恐怖，不太可能再相信任何人。所以即使我到了做铁眼的时候，你还是很容易的感受到他们对外人的那种不信任感。这个不信任感其实反映在我好几个访谈的对象，他都不太愿意接受，都会说没什么好谈的，你过去了。那另外一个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访谈经验是，我已经在访谈他的妈妈了，七十几岁的老妇人，正在谈他的这个就是青春的记忆。突然间又有一个电话响，他就接了电话，接了那个电话回来之后，他脸色大变，他就说我什么都忘记了，什么都不记得了啊，请你离开了。所以后来我去了解一下哦，就应该是他的女儿，就是可能打了那个电话，我跟他讲你不要随便跟人家聊这个过去的东西啊。然后作为一个田野，进入一个村子里面，其实你的出现，对当地来讲本身就是一个很奇特的一个经验的，就很多人都会猜测你到底是谁，所以很多时候他们认为我是一个大学生，或者他们认为我是记者来参加报道，有些认为我是一个游客没看过行程来那边拍照，对啊，所以我们很多时候被认为是不同的这个角色的扮演。那我另外一个田野的受访者是说，其实我不是不愿意跟你讲，是很多人不断的提醒他，如果跟你讲太多，不晓得几年后被政府用你写了些东西来说，你申请这样的人说又把我们抓进去，所以你可以感受到，即使从泥状态已经结束了那么多年，这些人基本上他们还是那个余力还是在那里面。所以对我来讲，这个东西还是要做啊，原因是因为这批七十岁以上的人也少了，在那个时候，可能民众会堂里面当村长的那些人大概都80岁以上，所以。这是华人移民史里面的集体记忆的，我觉得很重要的部分，所以不管怎样还是得把它记录下来，不然的话随着他们的离开基本上就可能就少了更多的东西。所以因为时间关系，我就先谈到这边，其实还有更多东西。谢谢。太好了，刚刚有没有什么问题？对啊，交流一下。还是你要不要谈谈你听完这个历史有些什么想法？就像你是硕士跟那个博士都是这个结构吗？没有，我硕士不处理这个，硕士是另外一个人处理。那为什么上到博士会选择这么做一个？就刚刚说，我可能就跟自己的成长有关系。我硕士论文处理一个比较无趣的问题。那也是东南亚的。对，我硕士是做那个麻醉跟理光药。现在回想起来就没什么兴趣，没什么，这个比较好玩，历史课题还是比较有趣，而且你可以从那个历史的材料里面，还有当事人的这个访谈里面，所以发现很多，这是一个我觉得一辈子都做不完的课题，所以我才会一直鼓励进去里面。我想请问那个。就当然很清楚，就是您希望大家来做这新村的，欢迎大家到新村来。我现在好奇的是，都市里的华人怎么看新村？还有马来人是怎么看新村？好问题。我接触到了，就我所知啊，基本上70年代开始，马来西亚政府就开始关注。就是新村课题，就跟选票其实是有密切的关系。那70年代政府开始关注的一个背后，其实是跟马来西亚当时五一三事件有密切的关系，这个细节我们不谈了。换言之，就是说政府关注这个地方，其实是从选票的一个角度去出发，然后希望这些人纳入国家的这个发展的里头，他不会变成反对党票，这是一个很现实的这个考量。但是另外一方面，当他成立了一个部门，就新村的一个部门的时候，你会发现国家的财政比例，它永远都是很少，因为它有另外一块空，大家要去处理的这个部分，那个就是马来乡村人口。所以如果你去分析1970年到90年的马来西亚经济起飞这20年，他们算过了，有学者算过，每一个华人分到来可能就是几块钱，你预算了国家发展你身上。
所以你想想看，每一个人口几块钱集合起来，你能做的东西是有限的。但是大部分的那个基础建设跟硬体，基本上都是去到马来啊，那个乡村地区里面。所以马来西亚的政治基本上还是一个族群政治，所以这是它可能不可逆转的、不可改变的一个客观现象。那华人城市里面的这些人怎么去看？其实也有一些研究，比较从社会学，比较著名的是马大的一个教授林定辉，他本身也是新村的长大的，他认为说新村的70年代以来，新村开始有一个现象，就是开始破旧化，因为有资源进来了，然后所以原来建的这个现代化的小学、警察局开始不太行，经过2、3年。然后再来就是新村里面另外一个议题就是社会党活动很多一点，所以造成很多人不读书，所以他的那个辍学率很高，那辍学率很高的话社会问题就来了，所以从70年代贫穷的问题就一直在新村里面变成华社怎么去关注这个课题。那另外一个就是社会党带来的这个犯罪问题，就最后就变成现在新村里面吸毒的问题就变成很严重，非法赌博跟吸毒现在是碰到了一个很大的社会，所以整体来讲我们没办法用一个共通性来看新村的这个整体，因为它的这个后来的发展就跟它的位置有很密切的关系。意思是说，越是靠近这个主要城市的这些新村，他们的资源跟机会就变多。意思像比如说吉隆坡附近的新村，因为马来西亚开始工业化的时候，这些地方它就开始受到一些工业化带来的好处，可能家庭工业就可以开始在里面，所以他们获得工作机会相对多，然后他们就比较有办法改善。那越是偏远的地方，他们越没有这种国家经济发展里面他感受不到的时候，他的产业又没有了，然后他们就是只好往外去成为外面的员工，所以可能跳飞机啊到海外去找其他的机会。那马来人怎么看这个？这边的材料可能我知道的也有限，但是整体来讲那个大的论述应该是说这个新村基本上就是华人，它是可以连接在一起，所以又跟之前的那种抗日跟马共连接在一起。你用一个简单的例子你可以知道，他们基本上还是认为说就是马来西亚政府应该还是照顾马来西亚人、马来人为主，因为这是一个 Bumi Putra， 就是马来人为主的国家。然后我说那个例子就是紧急状态在就是纪念50周年的时候，那这么重大影响整个马来西亚当代政治历史经济的一个事件，那在50周年的时候政府要怎么样去反省或者是探讨这个问题，其实你看到是比较失望的那一面，因为对很多现在还活着的人来讲，因为有这个紧急状态，因为新村，所以马共的这个斗争导致很多的这些马来军警就是死亡或者是伤亡，所以对他们俩就是另外一个伤痛。为什么政府要去谈这个问题，或者要去政治这个问题，或者是说也不能够，因为这里的论述就是说从抗日到反殖，马来西亚共产党是不是有扮演一定的角色。如果你是站在一个比较客观要去谈他的这个贡献的时候，那这一批人就会出来怎么可能呢？他们基本上就是导致更多的这些军警人员死亡受伤的，那我们怎么可以去就是和解呢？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是现在马来西亚比较少的，就是转型正义这个部分，所以他的那个困境就在马来西亚的这个族群政治里面，他没办法超越这个族群的这个部分，所以他就会陷在里面，所以最后就是用种族化来看。所以我刚刚举那个例子，从国家资源的分配最后每个人几块钱，这是华社一个经常的论述，他到目前为止还是没办法跳跃这个论述，他还是从华人得不到这个政府的资源，然后这是一个华人的问题。但是如果你跳到一个比较高的层次来看的话，你应该是从一个国家的发展的角度，意思是说你既然自己是一个所谓独立自主的国家，那你应该就是同等来看待你这个土地上的所有人，因为
每一个人都应该都是你的那个劳动力的一个来源嘛。啊，这个是新加坡政府做的哈，意思是说，所有人你只要给他教育，给他培训，他应该都会倒过来，基本上会变成你这个劳动市场里面。当有一些人，如果你基本上的把他排除在国家经济发展的时候，他就可能会慢慢的变成就边缘化，还有就变成一个社会的一个问题来源。所以这个是我简单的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回应。我的好奇是，比如那个新村存在的那个年代的同时，那因为我刚听到你讲说新村的人多半是乡区华人啊，乡下就是乡区的华人，那相对的是市区的华人，所以我在猜测，我当然没有做过研究，我在猜测市区的华人说不定是支持这样的概念，支持这样的做法，把乡区那些乡下的华人收集起来，然后免得他们造反。那对马来人来说，我也是猜测的，就是他说不定还觉得不高兴，你政府花了钱去盖了这样的新村围起来，然后我还要，然后你们还会偷偷跑出去造反。因为我现在从十几年前我开始听到的新村的谈法，当然在台湾听到的，多半是同情新村的这个谈法。就那我们也就是被纳入，就我们就像看电影一样啊，我就替换，我也是在新村的人，我觉得好惨，英国好可恶。可是就我刚听到你讲的时候，我突然想到另外一块，没有被做研究的人，或者我没有听到的人，说不定他是支持新村的，或者马来人是讨厌新村的，就你这些人真的浪费钱还靠背。这个论述在我阅读材料里面是有看到的，意思是说英国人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也是有反对的声音。那意思就是说那个时候你要花这么多的资源，然后去做这件事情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的，所以他的反对的来源也包括他们英国自己内部的这些就殖民者的角度。对他来讲，新加坡或马来亚是生金蛋的母鸡，我们应该是拿就好了，然后为什么还要花这些资源去提供现代的什么学校啊、建筑这些给这些钢铁土地？那另外一个声音当然是来自马来统治者的反对，因为你要用土地的时候，土地是谁的？马来统治者的，所有土地都是马来统治者的，所以马来苏丹要说 yes， 他可以做这件事情。那马来西亚心理上当然不爽，我的土地当然给我马来子民，为什么会给你这些可名非法的，已经占据了我的土地这么久了，但是英国人还是把他们压过去的。你看背后他这套所谓殖民的利益的这个盘算之后呢，他觉得这个东西是重要的，所以确实有出现一些反弹。那到即使到了紧急状态比较后期的时候，1957年马来亚独立他们还是有这个论述，为什么还要花钱在这里？所以你看到了。殖民者他是服务殖民的这个利益，到了独立之后，其实马来亚或马来西亚政府他也是服务他本身的这个政治的利益，就是选票的考量，要不然他殖民这个也可以不用做。那我是觉得说刚你那个问题里面对于反对的声音里面城市尤其是城市人怎么看，应该我的感觉啦，应该是说城市跟村民里面他们其实也是分裂的，意思是说里面也有一些人他们感受到这个英国新村带来的好处，什么人会直接就有感受到新村，但是杂货店的老板就是你有做生意的人，而且这是垄断的，你不用怕第二家，因为他不可能拿到，因为政府只允许一家在一个村子里面，所以你想想看，如果你这个村子里面200人，就200人就要靠着你吃饭，如果你是3000人的村子，所以这些人通常就是也同时是马华工会的，同时是这英国殖民政府关系比较好，他还可以拿到的好处。所以站在这些人立场来讲，新村当然好，他唯一担心的就是出门的时候他要小心，因为他对就是跟卑微斯维是亲殖民者，所以他们做法是什么？在铁天里面很多他们生存之计。就是他们还是要捐钱的，这是没有办法的，因为你不捐钱出去你就很麻烦，这
是那个年代都是不能说的，只要没被逮到就好。其实逮到也有一套说法，你要不然怎样？他们说要对付我家人，你要我怎样？对，所以那个是很多的细节的东西要重新处理。所以整个你看它拉长十二年，然后最后成功在东南亚国家里面，马来亚是唯一成功就是打败所谓共产党活动的一个国家，所以它变成是一个典范。印尼。呀，也是哈，最近也开始解密了，解密了那个美国解密之后，也是另外一场的，我觉得会有更多研究去看。但是在英国或者是在现在学界的那个研究里面，其实有很多那个书都用这个词啊，就 winning heart and mind。所以简单来讲，它就是谁能够赢得民心，谁就是取得最后的胜利。所以对英国人来讲，他整套这个做法其实就是赢得民心的一个最后，不管是给你萝卜给你这个棒子，两个双管齐下一样，他成功改变了那个那在马来亚的共产党的这些历史讨论里面，陈平的回忆录也确实承认了，当新春计划一执行的时候，对马来亚共产党的这个武装斗争的这个活动影响太大了。所以这个新春的这个概念从哪里来，那时候我在做研究的时候也试图去了解一下，它绝对是跟殖民史有密切的关系。所以你去看西班牙、拉丁美洲都有类似这样的殖民者去到一个地方之后，当他遇到当地的反抗活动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动脑筋要怎么去解决，而且要怎么去镇压或者是平乱这些内部的这种反抗势力的时候，其中一个办法就是把人口集中，然后而且是很有意思的，要告诉里面的人，你的家人就在我的掌控里面，你只要继续做这件事情，我就会把你的家人就在这个殖民的史里面，其实这个是还蛮常看到的。另外一个非常著名的美国学者在谈肯亚的经验，其实他就是借用了马来亚当时这个幸存的概念，转移到肯亚里面去对付毛毛另外一个运动来的。他那个就更残忍一点，他那个对身体的伤害你还是蛮常看到的。然后在马来亚这个里面我只能说他有一些比较负面比较不幸的故事，但整体来讲他还是从一个比较文明的手段在他们合法的范围里面去做。那田野里面你听到很多的其实是就是你看到的这套标准作业程序是不同，也有一些殖民官员啊，或者是新村的事务官啊，口述里面他会说这些人就是像拔富，然后会用一些手段，意思是说，因为他赋予他来到你家里随便收证，所以他说很多时候他不太高兴你或者你得罪他，他其实是把两颗子弹就放在你的进去的时候，他说哎，我从家里收到两颗子弹，那之后你要怎么办？就可以把你拉进去了。那另外一些故事里面包括这个有些人村民在外面被就是打死了，也很简单，军警基本上有时候他们就是在那个奖赏制度底下，只要你杀就是打死了一个马工或者打死了一个，基本上你不只是无罪，你还是有功劳的。所以怎么处理这个事情呢？那基本上就是可能他就会自己带了一个罐头放在那边，说你是带着食物出去，不止为自己脱罪，他还会去邀功。就在民间的田野里面，你还是会听到这些故事。所以你看到那个英南跟石兰面的那个冲突，还是那个落差，还是在那。还有其他问题？那个丁木，你在开始的时候你说有就85%是从事化的嘛？那另外15%马来那个印度的，那你就要除了那个印巴以外，有或者没有印巴以外，那还有没有？还有其他学者，或者你本身知道说，这个他们的这些经验，就是有什么样的不一样吗？还是说其实都是类似像你讲的那种身体的掌控啊，然后那个空间的那控制啊？管制应该是也是在那里的，只是那个程度的差别。那我自己成长的经验里面呢，小时候其实我邻居是一个印度人，印度家庭的，所以其实我小时候还会讲一些印度当面的话。还可以沟通一下，但长大了自然就忘记了，没有在用这个东西。
所以它就跟你那个新村的那个位置有密切关系。你只要是务农的，基本上或者你很靠近铁路的，那印度人就可以占了。那马来人基本上他们还是希望他尽量是隔离在是马来人自己的一个地方。那因为在马来共产党里面有一支是马来部队，所以他们问题比较重，是在东南亚那边。对，那这些马来新村有学者去研究吗？跟这些华人新村的对比？新村的部分我不太确定，有印象马来学者有人做，好像没有看过哎、欸，我是没有看到，但是马来共产的部队开始有人关注，所以这个可能可以是另外一个值得去看。因为我们在印象中，新村就是华人，对，但是如果还有其他的种，就是其他种族的新村的话，那其实那个对比还是蛮有趣的。对，因为如果你去细分或者细看里面新村这个每一个村子里面，虽然是以华人为主，但是里面你把方言群放进来，又是另外一个课题的。那有一些完全是客家村，但是有一些它是不同方言群在里面。所以就像那个迁移计划里面，它都永远会出现这个紧张，把不同的那个人种放在里面的时候，它可能会因为资源上、语言上的沟通或者是宗教的问题，那原来可能各自拜自己的庙来到这里要变成是一个综合的。对啊，那你刚才提到说他们也会把那个基督教的教堂就是建在里面，这样把那个宗教上丢进去，会不会尤其是像这么跟殖民者就是贴近的那种宗教，这样会好吗？这样会不会就是把事情弄得更骚、更紧张啦？对啊，这个没有看这个分而治之啊。那这真是很妙哎、欸。我简单的理解，其实它就提供村民另外一种选择。那村民会选择吗？你可以被逼选择。你可以想象，因为这方面的口述其实比较少，比较少。对啊，对啊，对啊。我直接可以提供一个角度来思考，就是说，你想想看，那个是个物质匮乏、高压的情况下，只要你愿意去个地方，你可能就可以拿到。我小时候啊，已经七十年代了，我们去教堂，我不是教徒，但是我会常去教堂。年龄是你去那边你会拿到吃的，吃的。所以你像50年代，他可能也用类似的方法来帮助你这些需要的人，所以他还是一个就是争取民心的一个做法。然后也确实，这些传教士他们真的是不爱。那这些传教士是也不一定是白的嘛？对不对？因为都是其实是有一些是外规划，就是当地皈依之后，变成了这个传教士。对，因为他殖民政府他厉害的地方，他在中国就是共产执政之后，大部分的传教士被赶走了，所以他们调了一批过来。所以那边有一批人，其实很多先到新加坡，然后再开始调。所以英国政府有一个，也不是 call for volunteer， 就是公告，跟伦敦那边说，教会有没有人要来远东来做这件事情，支援他们。第二，中国那批过来。第三是原来在马来亚的这些人，因为他也相当长，有一段人，也归之后就变成传教，他们就把他调到那边去。那他们也培养里面内部人，因为他一下子要的人数非常多，你像他400多个，那如果你都要进去的话，所以我觉得他也某种程度除了精神上那个让人有多一个选择，那他的基本的那个还是在社会福利跟就是食物这边开始，但这可能需要更多的口述。其他人也没有。听完这个历史有没有一些什么想法？我之前读大学的时候，第一个访问的老兵就是曾经也是马来西亚，结果他的故事一直我都无法理解，因为他说什么1948年英国人丢那个火弹烧村子，然后他被马来警察逮捕，又被遣返到中国，真的都没办法，我一直藏起来都无法理解到底怎么样。就刚听了你演讲才注意到，原来是1948年。所以他那个老婆又是马六甲里面的人，他被逮捕也是因为在他被逮捕之前就发生了什么英国的汽车被马共攻击打死的事情。对，刚可能刚刚讲的英国的橡胶园经理啊被打死，可能是那个事件。对，绝对是因为那个时候紧急状态就是一种很紧张的一个状态。其实待会如果有时间下一场，其实谈那个马共警战事的时候。
他点出另外一个我觉得也很有意思，在那个紧急状态的时候，很多人就被驱逐回去中国了。嗯，那其实这些人其实是目前就是遍布在不同的地方。嗯，这个老伯他是讲他被遣送到汕头，那汕头原本也有马来西亚华人的村的聚落嘛，一个做生意的聚落，他大哥去接他，接他还有连带有几个人也是去跟着他到那个汕头市去。后来国军在撤退的时候到处抓兵，他们也被抓进了十八五连的部队里面撤来，因为有部分他很幸运赶上跟码头赶上的船来到台湾，其他的。有的都没有办法上船，就被留在大陆，所以就是生命经验就很不一样。嗯，所以刚刚这同学讲了这个，我觉得是我一直想要开发的另外一个课题，也就是被驱逐回去的人。其实已经有一些学者在做，他们很多是去到农场，广州啊、海南啊，做一些农场。然后另外他们在改革开放的时候又去到了香港，所以他们现在其实在不同的地方都有很多这些离散的这些人，因为这个经验的关系。那另外一个其实我觉得也应该去做的其实是政治犯，就是说因为这个紧急状态很多人被关了，我们暂时放在比较广义下面，就是这被关的人其实他们的口述历史也还没有真正有人去谈它，所以我在这个研究里面大部分还是村民，所以这村民有一些因为黑区的关系被关到马来西亚几个重要的这个集中营，其实是他们的口述历史也还没有真正去，但是现在也开始有些人写一些回忆录了。对，如果有兴趣，也可以继续去找来看这一块。所以还没有最后一个问题，或者要发表一下？对啊，没有听完之后觉得想要做这个研究了。你这样还少找部队，只要做好的 RA。就像你刚刚提到那个，就是你的史料的来源，不是有那个档案，然后田野和口述嘛？那你在进行这种口述的采访的时候，就是你不是说对象基本上都是老人家，特别是针对70岁以上的嘛？那他们的那个方言的能力基本上都是你要跟他沟通的方式都是方言嘛？其实大部分都可以讲是华语，我自己只能讲福建话，对，广东话一点点，对，可是他们应该是以客家人为主吧？没有，看你去什么地方。哦，对，所以你选那个有时候是要客观条件。通常你会去一个村子蹲点啊，就做访问，你一定要村长先点头，对，所以你一定是要先去拜码头，我可不可以进来？是啊，如果村长说你最好不要进来，你还进去，你就是自讨苦吃啊，因为会怎么样呢？会什么后果呢？你每天在那边走来走去，没有人跟你，没有人理你哦，是一个。第二个，有人理你的话，可能。他也只是敷衍你哦，因为你一定要得到当地头头的这个点头，对吧？他由他介绍，所以通常在田野里面，你会先从村长安排的人滚雪球嘛，一定是你一定要先听完正确的版本，就是村长会说这些人就是我觉得应该可以告诉你啊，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是，那听完他们的之后，你还要再扩大，就是听听看那些不喜欢出来讲话的人。那至于怎么样去到他的家里，取得他的信任，就各凭本事了。你可以因为你的帅，因为你的诚意啊，因为你在那边当家庭老师都可以，你自己想办法啊。这个是课本不会教你的。那档案的部分你是跑哪些机构？哦，我当时其实是国家档案馆阿基能达尔，那边我待三个月，然后在新加坡就看档案馆，还有新加坡国家。其实是国大图书馆里面是最齐全的，那个 CO 发的。现在因为英国也档案也开放了，而且数位化也可以直接上网上看，所以其实还蛮方便。对，现在人做研究应该是没有偷懒的理由，是对，跟以前比起来，去查卡片还有手抄，现在你去电脑先查一下，带相机去，其实差很多了。所以三个月在档案馆，那150个新村的这种走访。是一气呵成的，还是有算去？我先花一个月，其实是去跑了一趟，对，然后走了150个村子，就拍了很多照片嘛。是，然后再去档案馆三个月，我就先去看说，哎，哪一些档案其实现在开放了，你就有一些基本的材料在那边，所以这是一个版本在那里，所以他的那个做的很细，不得不佩服这些英国人了。就是说什么时候几个人他的那个来源，所以这个是你最基本的一个材料。
然后有了这个东西，村长同意了，你就可以进去了。然后你再解决语言的问题。所以西方人的人类学比较厉害，他可以因为要学语言，他就花一年的时间，然后才进入。如果这个课题有兴趣，改天我可以教你一些。一些法宝，好，找到一个部队。好，还没有，中间你们听完有没有什么想法？嗯，我刚查一下，就是我外婆那边就是住在槟城的平安村，所以我才知道它原来是一个新村这样子。然后刚看一些图片的时候，印象我自己也是马来西亚人，然后住槟城，然后有一些连结，就是像。警局的附近都会是华人的商店，然后也会有一些咖啡，就是咖啡店，对，就是一起，那个印象就开始连接起来。然后刚刚听下来的话，就是整个像新村的话，刚也是想要一个方言全文，因为最近刚好也在念一些华人研究的书，然后方言群，就是刚提到那个方言群，就是。可能会想问的是，就是像这种新村，如果各种不同的籍贯迁进来的话，他们会不会就是他们会在高压情况下会共同的团结，还是会有一些分裂？那好像说，其实大家比较知道是说，像马来西亚就福建人会比较，就是势力会比较庞大，然后客家会相对比较弱一点，可能在这方面。也没有，就是可能会好奇。那另外一个是像，因为你走访了这么多地方，然后，就多数讲话会是男性还是女性？那女性在阐述这些故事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不一样？会想，很好的问题，你可以进来做田野，你遇到这些很微妙的地方，哎，尤其我是念社会，我大学念社会系。OK， 给大家给意见。方言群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课题。那虽然主要还是福建人，但其实你去到一些地方，它就是客家人的天下啊，所以你会讲客家话，你就占很多的便宜。就好几个都是客家村。所以新村它还是会有不同籍贯，但这个是偏少数还是多数？其实它就是因为它是从战后那一段移接下来的那个，所以它还是方言为主。然后刚刚你提到的另外一个第二个是男性女性，那也是另外一个有趣的。性别永远是一个在田野里面一个很有意思的。你作为一个男性进去，你就很难进入女性的这个团体。你作为一个女性进去也是有相关的。下一个主题跟这个也是有相关的。那可能可以分享更多那个。我的感觉是你进去很多时候，因为我访问的是70岁以上的。所以他会把你当小孩来看，所以他永远都把你跟他儿子做比较，所以很多人他不排斥，他肯定就会认了很多干或者是他的那个接这个一个家庭里面有人认养的，开宅啊，开了一子一女，所以这个他要很小心哦。通常你进田野的话，你的老师或者是你在就是念一些田野伦理的时候，都会有谈到。你不要因为做研究你去承诺很多东西，做那个干儿子或什么，因为那个是有义务的，因为那个期待是不一样的，他那个 expectation 不会说你现在做了干儿子，你不要做完研究你就消失了，你会一辈子良心挂的，对，所以你要认要想清楚这些事情。我自己的田野里面很多人都会提到那个，他觉得哇你那么乖啊，这么有耐心听他讲故事，然后儿子都不愿意听他那个有没有事情。那可不可以暗示你可不可以成为他的干儿子？至于要怎么化解这个，什么叫我可以跟你讲？通常你会跟他讲啊，这是很慎重的事情，你要跟父母讨论一下，可以暂时然后多买一点水果送他。所以对你来讲的话，就是进入女生的女性在这个阐述这个故事的时候是，还是不会比较困难。某种程度还是会，所以一些女性的受访者，我一开始都要村长陪着，但村长他通常会介绍，而且你可以跟他说，可能要有一些不同的，就是期待啦，就是男的女的比例可不可以找一找？然后当他介绍两三个的时候，这个时候是靠你的功力的，村长不在的时候，他可能有另外一套说法，
然后、你需要跟他混熟一点，然后再从他那边去找他的姐妹，啊，所以这个就是从你开始会被煮饭、跟他聊天啊，然后帮他切菜啊、洗碗啊，从那边开始的，好、啊，然后跟他女儿啊、跟他小孩啊，他也会跟你聊这东西。所以虽然我的田野主要是历史的呈现，要七十岁以上了，但是对现在新村的一些想法，你还是要看看，就是让这些年轻人他们怎么去看这个问题。所以其实他确实是有很多人觉得国家没有真正在照顾他们，所以那个青年的那种感受还是在那边，其实他们的机会少，然后国家不愿意看重这个地方，所以很多社会问题就产生。那现在的新村其实变得更复杂，最主要是因为不同的州有不同的执政的这个团队了嘛。以前只有一个国政，现在反对党一进来之后，它那个冲击又变得很大，虽然又变成是一个权力搅局的一个地方。所以好处是新村最根本的一个问题就是地契的问题，这过去执政党讲很多年要给他们永久地契，但是都是口惠不实啊，都不给。但是霹雳州一执政之后，他第一个做的是先给你一个，因为地契它通常原来有21年、33年、60年，对啊，所以不同的州有不同的做法，因为它是土地是归州政府管，还有马来统治者统治，所以现在很像霹雳州，有些是给永久，然后有些是给99年，那差别是在哪里？为什么有些人即使有这个政策，他没办法做？因为你原来的这个是 TOP temporary land occupied 这个 license， 但是当他一转成永久地契的时候，他那个地税跟那个要缴的东西突然就变得很多，因为你土地的价值不一样了，所以很多人他很贫穷，他根本缴不了这个，所以你有这个好的政策对他来讲，他其实付不了那个税金的，所以还只能这个样子，所以那里面牵涉到很复杂的这个现实问题的。对，应该每个人讲讲话吧。哎，唯一的女生，我比较好奇的就是在那个新村里面，他们是不是有自己发行刊物来讨论？就说会不会有大型，讲3000人以上，他们有自己的他们的刊物的交换讯息，这样吗？其实他那个，我一开始进去田野的时候，我第一个问题是，我可不可以找到一些老的老师？因为只有文人文教，他比较对历史比较有兴趣。但是后来我可以理解，就是说因为新村里面的老师都是外部调进来的，他也不让你待这个地方太久，他是几年的服务他就让你转去另外一个地方，所以那是教育部管控下面的，所以那是一个另外一个问题。所以很多时候你去到一个田野里面，你最会找两三种就是知识本土知识比较多的人，一个他是村长嘛，而且是老村长，然后第二个就是记者，如果他是当地的记者，他熟悉，他也知道哪里可以提供你，所以这几种人你一定要去维持一个好的关系啊。哦，然后老师，一些在那边比较久的老师，因为他可以记录，现在可以保存一些，其实他手上没有，可能也告诉你哪一些人可以。那如果是一些纪念特刊，现在确实有些人他们自己在多少周年的时候稍微提到，但他们的新村的历史的书写有一个版本，我不晓得跟会馆的书写方式一样，就是。几十年他们都用那一套版本，然后增加，跟你实际做历史可能有一些区别，但是好处是它有一些基本材料在那边，然后现在有一些年轻人也开始用网站，所以如果你有兴趣，你去输入那个华人新村，像乌赖村，他们有一批年轻人就用网站的方式去记录他们自己的村子的故事。那前几年马来西亚，因为这个2005的这个大蓝图之后。政府开始关注，所以 Astro 也做了一个系列，我来自新村，所以有兴趣也可以去找到一些媒体。但是那些我都觉得它是还是放在一个比较是社会文化，尤其是政府因为提出什么一村一特色，所以他去拍摄的时候一定要找到那个地方它代表什么。所以他转，但是重点有点转移到这个地方有什么好吃的啊，什么好玩的啊，非历史性嘛，就比较是少处理的一个题。然后里面这种历史的那种丰富性啊，它的那个动态啊、多样性啊，就是还有待更多的讨论。我们因为下一场好像要快开始了，因为两位都三位没讲话，都不用讲。后面的同学有没有？要做老笔记。等一下，快开始，时间不够。好，那就非常谢谢丁朋友今天很精彩。那就
下课休息5分钟。